夏天吃高粱米稀饭嘛，就特别清凉。我一般嘛都是把高粱米饭煮好以后吧，头两遍吃，吃起来就特别清凉。就最近这晚上看吃高粱米稀饭，头了以后没有营养了。但是天热，就不头着吃那个。不爱吃的，吃进去。他这么反复的拿凉水冲啊，头啊，营养会损失很多吗？我觉得反复头肯定不太好，肯定会营养流失，然后也会增加他就是消化的这种难度。我觉得反复头肯定不太好，如果头的特别凉的话，吃完事也容易胃难受，还是保留一点那个温度吧，别太凉。高粱米水饭呢，我也是这个最近才有比较多的了解，以前呢我也没怎么喝过，对吧？如果说这个高粱米煮完了以后，你用凉水反反复复的来冲洗的话，这里面呢会有一些问题，就是一些水溶性的物质它会丢失在水里面，比如说淀粉会丢进去，对吧？咱们淘米的时候，淘完了米水浑了，一会儿等它清下来的时候，下面有一层白色的东西，那就淀粉。其实呢，在矿物质当中还有一类矿物质，它也容易溶到水里面，比如说这个钾，对吧？钾是五谷杂粮里面非常多的，那么它也会溶到水里面，溶到水里面你一倒全都丢了。它是来控制高血压的，然后帮助你的肌肉，你的心肌有充满了活力的一种矿物质。再有呢，就是一些水溶性的维生素，比如说水溶性的维生素包括 VC 和 B 族，对吧？ B 族维生素。嗯。那么 VC 在高粱米里面呢，干的高粱米里面是根本都可以忽略不计的，几乎是没有，对吧？不用考虑。但是 B 族维生素在高粱米里面可是不少，特别是里面烟酸含量比较多，还有那么 B1 啊 ,B2 啊，如果说您煮完了以后放在水里面冲洗的话，它也容易被冲掉了。所以呢，你最后吃的时候可能剩下最多的就是膳食纤维。